我刷那个 BOSS 我就能搞他们。别漏枪啊！有个打上来。在楼顶了，在楼顶了，在楼顶了。 Watch out! BOSS 拿个狙，上不去，先帮他搞一下子。上哪？走了。在这儿，BOSS 我点。刚跳了，我上不去啊！哦，要站这么近。就70发放高爆服他。看下黑色有没有胸枪，把胸枪买，把胸枪买。一根金条。我操，你那个就我脸黑。2号把后台开了。没有啊。把那两个，快点过来。倒一残一。我操，直接补我呀！上面不止一个啊！滑上去帮忙！他们是的，我敲你吧！开什么玩乐呢？烧倒一个。倒俩，那就倒俩了。倒俩，直接上去搞。没有。他们分洞口了，我上不去。能打的，你投掷物先丢投掷物吧。又倒一个。丢。你往上走，对。我从另外一边上啊。动起来了。那个一滴血，一枪一倒这个。这还有一个。还有个杠6。在前面。没，不是。稳一点，不行先撤。去那个安全屋里面看一下。就那个有一个小箱子，那个没有，可能跑了吧？应该是跑了。你们在这边撤，他不会堵你的，因为不堵的。我们被冲枪秒了，我不理解。在这打吗？打吧。那个人跑了是吗？我感觉他有点。撤了吧，稳一点，直接跑路。偷的，别动脚步，偷的。
我在抽我的，来了，我的。剩1分钟了。下来了，躲一下。完了，这位置你们还设计不了了。